这里一共是12斤牛肉，姐妹们带你们看看到底能晒出来多少牛肉干。这牛肉干我家小孩特别喜欢吃，出去买吧不放心，所以大块牛肉自己做，经济又实惠。先把上面那个筋膜给它去掉。做这牛肉干要选择纹理长的，这样做出来牛肉干有嚼劲还好看。切成厚片的，切成这样1指宽的厚度。再来切成1指宽的条，这样切出来牛肉条才好亮。这切了一大盆，先来个腌上，上高豆、白酒、生姜丝、洋葱丝，一勺五香粉，来一大把孜然粒，放点孜然面、辣椒面、白糖、蚝油、生抽。我这做的是五香的，盐就不用放了，因为这生抽、蚝油里面都有盐。给它翻拌均匀。这醋肉都喷香的，用保鲜膜给它盖上，腌制1晚上。这腌好的牛肉准备一把竹签子，要一根一根给它串上。用这个竹签串，它承重力强，它更容易晾晒。就这样挂着连吹架晒，2天牛肉干就差不多了。这牛肉已经晒了2、3天了，晒成这样6、7根干，摸起来硬硬的，它就管熟了。大姐呐，这牛肉干闻起来喷香的，现在给俺开了。你看给你馋的，现在还不管吃，让过来蒸一下，晾上水汽以后才能吃了。这水开了，开始下锅蒸。给它盖上盖，蒸上50分钟。时间到了，给它拿出来，给它摆到扁担里边来。这天气好，晾上半个小时以后就可以了。这牛肉干已经晾干水汽了，姐妹们，刚才我称了一下，10斤牛肉晒了5斤半牛肉干，你们觉得划不划算？吃起来非常有嚼劲，越嚼越香。那你把剪断干嘛呢？这吃的时候不方便吗？你看一根小根一小根的。这整个吃不更带劲啊？你这好吃尽管。这还是自己做牛肉干正宗，越嚼越香。这煎好了，装到密封袋里来。装了5袋牛肉干，这样小孩子吃到年都有牛肉干吃了。